加。那我想说今天做的比较清爽一点点，我们就不要再加蒜头了，没关系。那你们看一下哦，我这道菜是设计成我放在侧面，因为我等下是这样盖起来，所以你边边不要放太多材料。然后呢，你中间把它稍微压扁之后，你放在单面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把它盖起来，然后右边把刀放好，然后还有炸油，帮我先炸。来，好。得啦。其实像这炸油也是橄榄油。哦，是太浪费了，我们就用一般的植物油，一般沙拉油啊，葡萄籽油都还蛮适合拿来油炸。OK， 谢谢。这个我有了，谢谢。这个块有点大，帮我把它切掉。那如果好的帮我放肉，好。那最后一个动作呢，你就是像在做三明治一样，稍微把它压紧。对。一组2块，对。其实它那一块是没有压过的，帮我翻一下。